吉甲靈宮我們的使命，聖靈更新，活出聖經，合一榮神，建造靈宮。成聖的定義解說開始。成聖的基本概念，在基督教中，成聖 （sanctification） 是指將某物或某人分別出來，專門用於神聖的目的。這一過程涉及到心靈的轉變，使信徒能夠更符合神的旨意，並在生活中表現出基督的特徵。成聖不僅是一次性的事件，而是一個持續的過程，伴隨住基督徒的整個生命。成聖的過程，一、初步成聖，這通常發生在信徒接受耶穌基督為救主的時候。這一時刻標誌住他們被神分別出來，成為聖潔的。這一過程在哥林多前書第1章30節中提到，信徒在基督裏被稱為聖徒。二、漸進成聖，這是信徒在日常生活中不斷追求聖潔的過程。這一過程包括透過讀經、禱告和與其他信徒的團契來增進對神的認識和遵循神的旨意。以弗所書第4章20至24節，腓立比書第1章6節。三、最終成聖，這一階段發生在信徒死後或基督再來時，屆時他們將完全脫離罪惡，達到完全的聖潔。約翰一書第3章2節。成聖的意義，成聖的意義在於信徒的內在轉變，這不僅是道德上的潔淨，也是靈性上的更新。根據彼得前書第1章15節，信徒被呼召在一切行為上追求聖潔，因為神是聖潔的。這一過程需要信徒的努力和神的恩典共同作用。信徒在追求聖潔的過程中，會經歷到自我否定和聖靈的更新力量。羅馬書第6至8章。結論，總的來說，成聖是基督徒生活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這一過程不僅是對神的回應，也是信徒在信仰中成長的標誌。成聖的最終目標是使信徒在生活中反映出基督的形象，並在神的國度中得以完全的榮耀。解說完結。吉甲靈宮邀請大家分享、讚好、訂閱、留言。影片完結，祝福大家。